减脂期也能大口炫的去皮蒜香鸡腿，外焦里嫩，不用我多说，看看就知道有多香啦。我们先给鸡腿去个皮，皮上脂肪最多，当然不想减肥的就不用去啦。鸡腿肉从中间剪开，这样方便腌入味，也方便烤。再来打个蒜末，这样一把就够了。打好之后用清水泡几分钟，然后把蒜水过滤到鸡腿里，再加上屏幕上这些调料，给它腌制半小时。蒜末留着最后才放，可以避免烤糊。平时也可以用这个方法烤蒜香排骨之类的。空气炸锅铺上油脂，鸡腿平铺上去，表面喷上一层油，先用180度烤15分钟，烤到这样焦黄色。这时候鸡肉不会粘锅了，就可以把油脂去掉，这样才能烤出焦香的效果。给它翻个面，蒜末里面加上一点蚝油，搅拌均匀，在鸡腿表面铺上一层，再喷上一点油，继续用180度烤6到7分钟就可以啦。出锅撒上自己爱吃的辣椒面，混合着蒜香味，这香味简直无以复加。鸡腿肉是外焦里嫩的，这样的减脂餐一定要少做，因为怕你一不小心就吃多啦。有空气炸锅一定要试试哦，有用记得点赞收藏。我是小空，关注我不翻车，下次再见啦，拜拜。